只为了这件事情道歉吗？难道我刚刚说的那些你全部都要赖掉吗？我不会赖，我也不想赖。这件事情曝光了，对我来说反而轻松了。之前一直生活在谎言里头，我告诉你，我早就累了。各位，你们听到了吧？他认了，他认了，那证明我之前报道的都是真的，我不是一个放羊的狗仔。宋杰修，婚姻是人类为了证明彼此的爱有多深、多坚定，但是你跟林小茹的假婚姻却彻底玷污了这个神圣的制度。你对社会大众有什么要说的？不用你说，我也知道，这个婚姻契约从一开始就是一个错误，所以。所以我会马上跟林小茹离婚，结束这段错误。小茹，小茹，你要去哪儿？都说要跟我离婚了，为什么还要管我？好。你要走可以，但请你先把它戴上。这戒指是……其实一开始你戒指不见的时候，我就想重新找给你，只是一直找不到合适的。直到我看到这个小花戒指，我当下就知道这是属于我三叔妹的戒指。先生，我们这些戒指的宝石都有它不同的意义。如果你要送人的话，你可以借我们的戒指，让对方知道它对你的意义是什么。这颗宝石代表生命力，就像第一次你闯进我家的时候。你昨天到底对我做什么？除了骗婚之外，是不是还骗财骗色？你的生命力旺盛到超乎我的想象，还有这一颗代表的。是我一直最缺乏的，却总是能在你身上得到的热情。最后这一颗，代表的是我们两个现在最需要的，就是力量。小茹，我觉得合约曝光，并不代表世界末日。我反而觉得，我要趁着这个机会斩断所有的错误，和你重新开始。这一次。我要你心甘情愿地冠上宋太太这个称呼，和我一起遵守新的合约。新的合约？上帝的合约啊，这是你告诉我的，如果不遵守的话，是会遭天谴的。小茹，我宋杰修愿娶你林小茹为我的合法妻子，我将成为你唯一的真爱，终身的伴侣，永远的家人，忠实的朋友。不论贫穷富有，不论生老病死，永不分开。林小茹小姐。好的事情最后虽然结束，遵守这个承诺吗？啊！宋杰修，我不管你玩真的玩假的，我已经看到画面了，我们报纸上见。